这都是自己杀的猪肉，这个是刚才没挖的那种，看它是黄色的。其实贵一点，它都不会转。干杯，阿明哦！欢迎大家来玩，花东政府赞。这一大片的桃树森林是我在十年前我就开始种植的，那这些桃树现在目前都可以采收了。那每年的五月份的时候都会开满白色的花，所以我觉得给它一个非常好的名字叫做澳洲桃树森林。所以欢迎游客来这边，可以到我们的森林里面来，闻我们的桃树的味道，我们的奋斗剂。半个小时以后，它就会从这边就开始滴出，露跟水一起就滴出来。好。这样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采收下来的金柳，就这么一点点。欢迎来花东政府玩，赞！这边企鹅所说呢，我们生产的梅子，我们梅子呢，我们这边有民丰梅子产销班，我们主要是呢都是做有机的，我们认证公司呢都是中兴大学认证的嘛，所有的量呢都是由企鹅所说呢。来制作呢，我们不管在做梅子酒啦，还是说睡眠啊、软眠啊、枇杷眠，欢迎大家来到花东政府玩，赞！我们这个风味摊大部分都是我们在地的食材，包括我们的山苏饼啊，还有我们的阿美野菜。那我们的工作人员其实有比较内向的啊，不好意思跟客人互动的，就由这个来开始。所以呢，用餐的情境是非常愉快的哈。除了这个之外呢，我们还有我们自己做的这个冬瓜柠檬茶是非常好喝的，还有我们的香水柠檬片，用咖啡豆还有我们的糖跟柠檬在地种的这个柠檬来入菜，我觉得可以让大家在这个旅游的一个过程里面哈，得到很不一样的一个回忆。欢迎大家到花东纵谷来玩，花东纵谷赞！那我们茶摊本身是用茶叶入菜，那我们的茶园管理啊，就是用无毒的方式下去管理。这边是好山好水啊，好风景。欢迎各位，除了看热气球、飞行伞，或者是看一些风景之外，也欢迎各位到爱礁屿沙滩边这边用餐。花东政府赞！现在你们走多久了？一个半小时、会不会累？一点点累。要喝到一泡好茶的话是不简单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我们这一块茶园是大叶乌龙的品种。所以说我们茶园的管理都自然管理，都会请人工除草，所以说花东纵谷这个地方本来就是一个好的环境，所以说我们也不要把我们自己的这个土地来破坏它。欢迎大家来花东纵谷品茶。像自行车的乐土，放慢生活的速度。欢迎大家来到花东纵谷玩，赞！哇，今天来到渔港开船，欢迎大家来花东纵谷玩，赞！花东纵谷赞不赞？赞！今天为什么会来到这里？是因为参加这个花东纵谷好险。学习到蛮多东西的，就是他们的成功之路啦，然后吸取他们的经验。今天来到花东纵谷玩啊，然后去了永康部落，对，体验了风味餐，然后来到新元昌茶庄，还有陆家农场，然后体验做蛋的 DIY。那欢迎大家来花东纵谷玩，赞！一发连的，一发连的，吼吼吼，吼吼吼。